中国历史上最显赫的家族，当了1000年的汉奸，却从来没有被盯上过耻辱柱，而且无论朝代更替，都稳坐世袭罔替的爵位，收重金供养。他就是孔子的嫡传后人衍圣公。孔子嫡系自汉朝开始接受朝廷的供养，到了宋仁宗时被封为衍圣公的爵位，并且沿袭到民国。世受皇恩的孔家历来有一个传统，改朝换代时他们向来袖手旁观，可是尘埃一定，马上山呼万岁，跪得比谁都快。我称衍圣公是千古汉奸，不是因为这个，而是因为历代衍圣公在外敌入侵时候的表现。北宋末年金人南侵，当时的衍圣公孔端友跟随赵构南下，伪齐刘裕在山东另立孔端友的侄子孔凡为衍圣公，自此孔氏分为南北两宗。金人废除伪齐，北宋衍圣公孔凡马上向金人称臣表忠心，当上了金国的衍圣公。金末蒙古人占领中原之后，当时的北宗衍圣公孔元错跟金人走了，于是孔元用当上了蒙古人的衍圣公。这个孔元用甚至轻率族人加入元军，清剿汉人反贼，死在了军中。孔氏族人为了争夺北宗衍圣公，在蒙古人的面前上演了一出互相构陷的丑剧。直到蒙古灭南宋，南北衍圣公重归一脉。当然，朱元璋灭元时，衍圣公第一时间就跪在了朱元璋的面前，又取得了明朝衍圣公世袭的爵位。满清入关，当时的衍圣公孔印直立马跪降进表。到了清末时，倒数第2代衍圣公孔令仪更是忙得不亦乐乎。他一边向慈禧表着忠心，另外一边德国强租胶州湾，他将德皇威廉2世的肖像请进举赴孔府。英国强租威海卫，他又把一幅英皇爱德华7世的画像用轿子抬进孔府。辛亥革命爆发了，清帝逊位，他电贺共和，袁世凯称帝，张勋复辟，徐世昌当总统，他宣誓忠心的表文一个也没落下。孔令仪死了之后，他的遗父子孔德成当上了末代衍圣公。1935年，民国政府改衍圣公为大成至圣先师奉祀官，其月薪2000银元，比老蒋还要高1倍多。日本占领东北时，这个孔德成在祝贺日本一座孔庙落成的诗中写道：江川诸寺源流合，旷世同舟起一人，大唱同源同种，就差直接附和大东亚共荣了。蒋校长呢，对历代衍圣公的过往光辉那还是很了解的。曲阜陷落的前一天，就派人把孔德成接走了。这个孔德成后来跟随老蒋到了台湾，当局一直供他到2008年去世。孔德成走了，孔府的表演还没有结束。曲阜沦陷，留在孔府的孔令玉立即大肆宴请日军侵华逃墓，以加强中日友善。孔令玉被汪伪政府任命为代理奉祀官，在电台公开发表复兴东方文化，击灭宿敌英美，完成大东亚圣战。所以我们用职业舔狗、汉奸本色来形容一代代的衍圣公的丑行也不为过。一个人当汉奸会遗臭万年，那为何这样一个汉奸家族却能延续1000年而屹立不倒呢？其实很简单，历来王朝的征服都有杀人和诛心之分，杀人为下，诛心为上。杀人用武功，诛心可就需要抬出代表封建正统思想的孔家，为其宣传皇权的正统性和合法性了，并借以收服人心。而衍圣公们也深谙其道，牛奶便是娘，不管是谁都欣然配合，双方各取所需，因此产生了铁打的衍圣公、流水的皇帝这种奇怪的现象。最后，我以一副对联来形容衍圣公。上联：先降蒙元，兼降满清，西洋东瀛，何足道哉？方明白，善劝进家有余庆。下联：孔曰成人，孟曰取义，大节正气全都忘了，只记得识时务者为俊杰。横批：世修降表。